他於身邊一轉身，才離開，已發覺剎那到了真心。年紀輕不等於天真，如情深是試問，為何不肯？幻想可將他擁抱入懷，我以他可會逐寸了解。若是要等一個他，不怕臉紅，就是要等一個他，無需要自控。就讓我等一個他，他總會動容。推我吧，傷我吧，誰又害怕？忍過，講出去總好過一相對，無言空淚。從不想將他收於心裏，憑靈感獻個吻，就算痛也甘心。如果真可將他抱入懷，愛意他可會逐寸了解。若是要